我哋首先遊覽福州10大歷史文化名街三坊七巷，再到世界雙遺武夷山，由資深茶師陪同體驗採茶、製茶技巧，感受茶事故鄉濃。乘坐竹筏暢遊九曲溪，登頂天游峰，將99岩嘅壯闊盡收眼底，探尋自然風光。行程重點帶大家走訪江西3大打卡勝地，包括永安獨家嘅角仙村、霧女洲。晚上安排角仙村 VIP 區睇歸真記水墨電影，到霧女洲乘謠船游水鄉，觀看飛圍打鐵花，欣賞漫天火樹銀花，仲有中國最美鄉村黃嶺，彩色曬匾鋪滿屋頂，隨手拍出最靚相片。跟住帶你感受黃嶺專享客家蘭門酒，曬秋體驗定製活動，到貴賓席欣賞遇見墓園，沉浸式感受徽州往事。今晚聯遊深度6天之旅，我哋乘高鐵福州入，黃山出，解鎖不一樣嘅跨省旅行，即刻報名出發。